别人修内功靠打坐，他靠咳嗽；别人练武靠苦修，他靠手抖。沈哲贤意外穿越到了刚被逐出沈家的家主杨子身上。原主不仅没有习武天赋，还整天跟猪朋狗友鬼混，最后因醉酒调戏一位千金被打成重伤。沈家家主忍无可忍，将其逐出了门墙。岂料离开时坐的马车过于颠簸，身负重伤的原主直接被活活颠上了西天。平州城到了，这是老爷留给你的5000银两，从今往后你与沈家再无瓜葛。我这是穿越了。检测到宿主已达成条件，大道质检系统加载中。什么情况？冰冠寓所24诀修炼方式简化为轻声咳嗽，三阳玄真修炼方式简化为持针手抖。这金冠寓所24诀本要打作吐纳，如今轻咳2声，居然便运功了1个小周天，先咳他个1-2年再说。沈哲贤咳了整整1夜，抖动的手臂像是抽筋了一样，苍白的脸上多了2团黑眼圈，憔悴的神态像极了肾虚成疾。1夜苦修就让我从不入流跨入到3流行列，如果我的记忆不假，那么这个世界应当还有修仙者的踪迹，既有此机缘，不寻仙访道就可惜了。这位爷，我看你是外地人吧？我乃平州城白晓生，这城内大到城主的一生经历，小到寡妇深夜熬觉的原因，就没有我不知晓的。正好我想知道平州城内有没有地皮出售，或者哪家客栈打算转售。公子想开客栈？这平州城人来人往，客栈人满为患，没有掌柜会转手的。既如此，能帮我寻来平州城最好的工匠吗？城内不行，那就开城外。公子如此坚决，我便带你过去吧。在下叫叶良才，今后有什么想问的，尽管找我。好说好说。听说平州城来了个肥羊，要在平州城外开客栈，咱们什么时候过去宰他一顿？不急，多打听一阵子，反正那客栈开在城外，咱们有的是机会。沈公子来了，长生客栈已完工，不知您是否满意？辛苦了，以后要是客栈扩建，我还会找你们。长生客栈，你是不是身体不好啊？没有，我身体好着呢。我这有本补肾气法，我看挺适合你的，一口价5两银子。我真的不肾虚。这样吧，现在满外送你太极八卦步、龙虎霸王拳，实在不行，我再送你10两功法带青春。你是哪来的奇葩？等等，这本梦道神通是什么？这本是街口张马脸写的画本，说是能在梦中悟出神通。我要了。是你要买的，可别反悔。检测到可简化的功法武学正在简化，龙虎霸王拳修炼方式简化为搀扶，太极八卦步修炼方式简化为慢行。你要我扶着腰子慢行？检测到补肾气法和金冠寓所24诀出自同源，已为你融合为养肾叠浪功。这也行。这1个月，沈哲贤天天一副肾虚相，武功也愈发熟练了。听说客栈掌柜肾虚成疾，命不久矣。我调查了此人很长时间，他是苍城沈家家主的养子，武道天赋极差，早被逐出了家门。既然当不了摇钱树，那就一次性抢他个倾家荡产。二位有什么事？客栈已打烊驻店1两。你就是沈掌柜吧？我们霹雳帮缺点帮费，想让你帮帮忙。几位这是何意？上门打劫？老三跟他废什么话？怎么可能？封住你腰子的周身穴道，看你还有什么本事？难道是一流武者？等等，这是个误会。误会？当真是会讲话。沈兄当真是深藏不露啊！面对2名2流武者的袭击，竟丝毫不落下风。用了点小手段，侥幸险胜。敢问阁下是？幸会，我叫纪元，刚听到守卫报告有霹雳帮人出没，这才跟了过来。你是平州城的少城主？正是，我见沈兄气貌不凡，今日想结交一二，这霹雳帮的贼子就让我代为处理吧。他们是霹雳帮的人？你抓的这人名叫万阳，是霹雳帮的军师，这回真是不知道怎么谢沈兄啊。客气了，若是可以想请季兄带我了解一下这平州城的风俗。我刚来平州城不久，正好可以介绍城主的人脉打听些事情。早就听闻这沈家公子喜好寻花问柳，不曾想没几句话便向我打听起平州城的花街柳巷了。这倒是没问题，只是季兄这身体可还吃得住？进个城能有什么问题？季兄莫要为我担心了。沈兄，这是怎么了？季兄，你……沈兄莫不是看不上这清水楼的姑娘？那个，季兄你好像误会了。不对，有人暗中踏屋而行，这清水楼怕是有事要发生，还是先走为妙。季兄，沈某突然想起有要事，不如还是下次再来吧。还没进去呢，这就走了？救命！吓人了！快跑！有魔教弟子在楼内乱下无辜。哼，魔教余孽还不速速投降？我可不是魔教，就是个顾客而已。你行至半路又突然折返，如此可疑，还说不是魔教中人，看来只能得罪了。掌柜的，你知道平州城发生了什么吗？赶了几天的路，没想到他娘的居然不让进城。
我也没想到居然严重到这种地步。昨夜子时，城内忽然出现魔教中人，各派弟子对其进行围剿，波及了不少百姓。听掌柜的意思，您昨晚应该就在城内吧？不错，但我回忆了一下昨晚之事，那些人的武功怎么看都不像是魔教弟子。正派为何会胡乱出手伤人？难不成……看来这江湖又要乱了。沈掌柜的日子真是逍遥自在啊！您在城门封锁前跑出来了。这几天城内究竟发生什么事了？这几日城里可都在传掌柜你的闲话呢。你听说了吗？长生客栈的沈掌柜身虚成疾。哎，张嫂，我听说长生客栈的沈哲贤不能人道，真的假的？你们听说了吗？长生客栈的沈哲贤是从净身房逃出来的。那沈哲贤其实是个女的，你从哪里打听来的消息？这几天城里大概就在讨论这些。都说了我不肾虚，还有我要问的不是这些，是昨晚封锁平州城的事情。哦，你说这个啊？根据我的情报，昨晚的事名门正派早就在谋划了。仔细说说。昨晚有10多名一流武者潜入平州城，官府更是派出了几位宗师。那么多高手，总不能是来搓麻将的吧？今早我看到城主的几位亲信行色匆匆离开了平州城，应该是有要事向皇城汇报。难不成这是不止牵连平州城？不错，这段时间别的城也有门派弟子翻云覆雨，你说会不会与朝堂上的明争暗斗有关？良才，你的情报都是自己一个人收集的？算是团队，但彼此间并不认识。情报不论何时都至关重要，不知这叶良才能否为我所用？有没有兴趣把情报网扩大到其他城池？沈掌柜太看得起我了，我又没武功，光是个平州城就跑不过来了。良才今年多大了？今年15了，也到习武的年龄了。沈掌柜难道话里有话？根据我的情报网，昨晚城门口躺着的那10多位武者，怕不是都败在他手下？若是能拜他为师，奇怪，我怎么能知道他在想什么？你已觉醒梦道神通之一的入梦之能，浑身无力，这梦道神通居然如此费神。请先生收我为徒。这段时日你也帮了我不少，于情于理我也该传你武学功法。师傅请喝茶。清香四溢，这是什么茶？养肾八宝茶。沈掌柜才18，今天选择收徒传承，一定是肾虚所致，命不久矣，可怜啊！不是，我真的不慎，这梦道神通也太害人了。当晚平州城外，瑞叔，此人身法了得，要回去请冯前辈出手吗？不可，姚安，你回去召集全部人手，此人已经中了我的噬心掌，必定会去城内找人疗伤。瑞叔，对方到底抢走了什么宝物，需要如此大动干戈？此物虽不是仙法，可若是能修治大成，仙神亦可斩。瑞叔，此话当真？姓冯的终究是个客卿，这门功法若是被我们得到，姚家又怎会再差他一个客卿？可一旦功法被姓冯的知晓，那就没我们什么事了。这叠浪真气是基于养肾气诀编写的内功，你且先练着。我听说沈兄收徒了，恭喜！深夜至此，少城主可是为这几天城里的风声而来。你是说沈公子，你肾虚的？是那些武林正道的事。此事属于秘闻，我不能说，至少暂时还掀不起风浪。我深夜来此是为了他的事。你是昨夜我在城门口救下的女子，感谢公子救命之恩。不错，清雪是清水楼的丫鬟，清水楼突遭大难，怕无处可去，我想着带来给你的客栈搭把手，只怕没那么简单吧？哈哈，沈兄说笑了。总觉得清雪身上好像有奇怪的气息，且让我用梦道神通一关。这是残魂，这是魔教圣女的残魂。残魂夺舍应该只有修仙者才能掌握，为何魔教圣女有如此手段？罢了，反正客栈也缺人手，清雪姑娘就留下吧。公子为何一直盯着清雪？清雪，你最近有没有感觉到身体不舒服？多谢公子关心，清雪身体没有不适。那天晚上你在清水楼有没有遇到一些奇怪的人或怪异之事？那天晚上魔教余孽忽然破门而入，朝我袭来，我昏了过去。之后我睡觉时浑身冰凉，姐妹们说我是受了惊吓。没事了，你先去收拾一下自己的房间吧。这几日沈哲贤为那缕残魂的事苦心钻研，终于在梦道神通里悟出了新的神通镇魂之术，有点意思。清雪，沈公子怎么了？我今日习得了一种安神的法门，想为你收紧。公子，我脑子里好像有什么东西。别怕，你体内有一道残魂，我已经将它困住，要是它醒了，记得告诉我。公子，你莫不是得了什么仙缘？你体内的那道残魂才是仙缘，如果想要跟我一起追寻仙缘，可要多加关注你体内的残魂。清雪明白，定不让公子失望。又过了几日，一位不速之客来到了平州城。客官需要点什么？这是我们客栈的特色菜，您可以看一下。随便上2碟肉菜，再来1壶酒。好的，客官您稍等。你就是掌柜吧？可有见过此人？没有，应该去了城内。哼，看都没看就说没有。
你该不会是在包庇此人吧？我家公子说没见过，那就是没见过，何须欺骗你们？几位若无事就请回吧。大人讲话哪有丫鬟插嘴的份儿？姚琦，不可冲动闹事，快向对方道歉。哼，算你好运。在下姚瑞，我等来自云昆城姚家，是为了寻找画像中人，不知公子可有线索？没见过，不是打尖住店的话，就带着你的人离开吧，别打扰我做生意。这人看似虚弱不堪，气海中却有内力翻涌，不可莽撞行事。你们去城内寻找一下，我在这里休息一会儿。这老人是个一流武者，他们到底什么来头？还有边上那个人也从刚才开始就一言不发。客栈打烊了，2位不住店就请离开吧。我与那位兄台有缘，想等他一起出去畅谈人生。抱歉前辈，我与你素不相识。我可认识你啊，清水楼的花魁牡丹姑娘。想不到你为逃脱姚家追捕，竟不惜易容花魁和我老头子秉烛夜谈。迷影鬼步，果真是你，欧永昌。小子，你是想与我姚家为敌吗？我说了，客栈内禁止打斗。真以为老夫怕你不成？多谢掌柜出手相助，只要掌柜能助我解决了这老头，欧永昌必有重谢。原来掌柜也在打功法的主意，掌柜与我一起捉拿此人，咱们共享功法如何？掌柜莫要信他，东西我给你。如何勾引纯情老头？小子，你戏弄老夫。这玄真境已经化境。小子，你实力虽强，但中了我的噬心掌，现在应该不好受吧？寻常武者周天运转必经心脉，内力越强反噬越强，只可惜我的武功走肾不走心啊。这位兄台，你我之间并无仇怨，还请高抬贵手，饶在下一命。兄台放心，今日之事我什么都没看见。我愿分享功法，但我希望您能让我拓印一份，这是我父母拼命也要保住的传承。这大春断体诀莫不是能肉身成圣，但一次炼体要277天，效率低下，难怪抢夺者中没有修仙者。检测到可简化的功法武学，大春断体诀修炼方式简化为坐轮椅。算了，我肾虚的谣言还有谁没听过，也不在意，再多坐个轮椅了。今日江湖门派的骚动是否与这炼体术有关？我来自武道世家，各大门派的事情我并不知晓。看你的眼神，你父母都已遭难了吧？这功法还你，带着他立刻离开。你这是？今晚你在姚瑞的追赶下逃离了长生客栈，客栈和往常一样准点打烊，没有发生任何事情。感谢您今日救命之恩，欧永昌永世不忘。师傅，咱们就这么放他走？只要他离开了客栈之后，任何事情都与我们无关。可如果他折在这客栈，长生客栈就会成为众矢之的。几位大半夜来我长生客栈是要住店吗？一个小掌柜也敢挡本公子道路？瑞叔呢？瑞叔，你说的是你那位长辈吧？他追一个人离开了。老实交代，瑞叔是朝哪个方向离开？他追击的人长什么模样？把当时情况一五一十的告诉我。先把你瑞叔的饭钱结算一下，一共700铜钱。你们的瑞叔当时吃饭不付钱，所以我追了出去，刚好看见他朝那个方向走了。你说的最好是真的，我们走。呸，什么玩意儿？公子，接下来咱们怎么办？要是他们发现山上没人，恐怕又会回来找咱们的麻烦。丫头，问你个问题，今天被欺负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想过要讨回去？有，但既然想，那我便教你武功。那姚家横行霸道，自是不能这么算了。沈哲贤等人先一步到了山上等候。是你？你怎么在这儿？当然是在等你们，想让你们离开客栈可真费劲，我可是忍你们很久了。都是误会，误会。沈公子，你要怎么处理他？姑娘，你心善，你求求你家掌柜饶我一命。这些败类果然阴险狡诈。之后的几日，沈哲贤传授了叶良才一些武学基础。良才，我想让你去一趟皇城。师傅，我这才跟你学了几天的武功，我连这叠浪功都还没入门呢，怎么就赶我走了？情况有变，我们几天前放跑欧永昌是为了将江湖人的注意力从我们这里转移走，但他要不了多久就会被抓住的。再说了，你不是说想把自己的情报网扩散到其他地方吗？这不正好？师傅的意思是想让我去京城立足，然后等时机到了，把你和清雪接过来。孺子可教也，我明天就安排马车送你走，起码也给我几天时间，先准备下吧。刚才我念的口诀都记好了吗？记好了。去皇城后好好发挥你的本事，时刻注意安全，绝不负师傅所望。师傅，这位是阿七，我的接班人，您今后有任何情报问题都可以找他。大早上就那么热闹，良才这是出师了。算是吧，我能教他的也不多，剩下的靠他自己了。沈兄教导弟子还真够随意的，良才这是要去哪里？我让他去外面闯荡闯荡，总不能一直窝在这里。恰好我这有件事，不知沈兄可愿与我一起出去闯荡一番？不了，谢谢。我就知道沈兄肯定。等等，你刚说啥？我一个三流武者，体弱多病，命不久矣，只想安度最后的岁月。
得了吧，你这话别人信，我可不信。几日后，良才前往皇城的路上，你可知你们男的是什么人？我管你什么人，今天来了这里，那就别想走了。糟了，本以为顺着情报能找到大春炼体诀的线索，没想到欧永昌没见到，倒是遇上了想买我命的。主子，按你说，情报不应该出错，难道是线人有问题？住手！光天化日居然强抢良家妇男，你有没有搞错？明明是他先跳出来的。光天化日居然敢强抢良家妇女！既如此，别怪我不讲道理了。这些是天焰国的刺客，看来这情报和线人都是出自天焰的手笔。你们两个快走，交给我。主子，我之前从宫中顺了张元廟中的傳送符，你先走。也不知道他们逃出来没有。那两人并无大碍，那小子不过一个三流武者，也不知逞什么能。要不是我用迷影鬼步把他带出来，他就折在那了。你是？长公主不惜孤身出宫巡武，莫不是也为那功法而来？你就是欧永昌。不错，可惜那功法如今已不在我手中了，到头来还是守不住父母留给我的东西。本公主自有办法为你寻回那功法，你可愿为我效力？欧永昌见多了人心寒凉，恕我无法为公主效力。你今日救了我的亲卫，我承你一份恩情。你日后若是改变了主意，就来玄淼城的琳琅坊点一道铁树开花，届时我自会联系你。没想到天焰刺客都已经深入玄淼国境内了，不知道子瑜之后和天焰国的谈判能否顺利。江湖风云涌动，几个月一晃而过。你就是长生客栈的掌柜？是，不知这位公子找在下何事？没什么，只是平州城就你这家客栈开在城外，有点好奇罢了。少爷，平州城内会更安全，我们还是进城休整为好。本公子意已决，反正只是停留一晚，你们警醒点便是。在下沈哲贤，不知公子如何称呼？姬子瑜，好名字。他身后之人武功应已达宗师之境，这公子哥不简单啊！以防万一，用梦道神通查探一下他的信息吧。这次玄淼国与天焰国的谈判凶多吉少，我得先留好逃生的退路。这几日得格外小心，若是玄淼大皇子出了事，我等可担当不起。竟然是玄淼国大皇子，姬公子请用茶。宫中摘根狗尾巴草都比这茶好喝，好茶，真会装，看样子就知道喝不惯。不知姬公子此行是要去哪？暂定苍城，此番从家里出来是为了云游四方，观摩山川美景。姬公子游历天下，应有所耳闻。近期诸多大城中出现门派弟子闹事，姬公子是否了解背后真相？这掌柜难道在套我的话？看来姬公子也不太了解江湖门派的事，又岂会被咱们这些普通人知晓？对，我正想这么说。我最近从小道消息中得知，玄淼国与天焰国似有不和，不知姬公子怎么看？从进客栈到现在，我从头到尾都被他牵着鼻子走，还是赶紧回房为妙。那掌柜有什么异常吗？刚才老奴在暗中试探了他，可这掌柜游刃有余，根本不把咱俩的内力当回事，会不会是？绝无可能。殿下误会了，奴才想说，他是不是前几日净身房逃出来的那个主刀太监？荒谬！照你这么说，他难道还有能攻能长的本事不成？殿下，平州城情报已经收集完毕，请您过目。这间客栈位置上佳，方圆1里尽收眼底，作为谈判失败的撤离点之一，再是合适不过。不过边上那个标记是什么？回殿下，那是小的路上是从油饼时不小心粘上去的。沈掌柜的情报我看了，是土生土长的苍城百姓，此人能否为我所用？殿下放心，奴才必定会护您周全，保您安然无恙的回到皇宫。您无需。你今天话好像有点多了。殿下息怒，沈哲贤年纪轻轻，内力浑厚，不输先天宗师，若能收服，可成为殿下的一大助力。此次玄淼与天焰的谈判危机重重，你只需护好我的周全就够了。是，奴才以男人的尊严起誓，定会护殿下安全。你是不是忘了你是个太监？大皇子走后几日，沈哲贤一边指导清雪修习内功，一边精进自己的武艺。今晚他终于突破到了先天宗师的境界。公子，我听说纪少城主回来了。良才去皇城的那日，纪原本打算邀我一同去调查些事情，看来是那件事有结果了。沈兄好久不见，先吃点东西，有什么事慢慢说。抹布茶丁，这东西能喝吗？是抹茶布丁。你受伤了，快护住心脉。多谢沈兄出手相助，我感觉好多了。季兄到底是遇到什么事了？我是在打探情报撤退时被各大门派弟子所伤，所幸探查到了一些消息。我看十有八九和今日门派弟子进城闹事有关吧。还记得那天晚上清水楼的事吗？清雪姑娘遇袭的那晚，那日魔教余孽闯入清水楼，各大门派却故意放了他们，让他大闹平州城，借此探查城内是否有高人坐镇。之前问你不说，现在却又毫无保留，我猜是因为这个消息马上就要人尽皆知了。如今天焰与玄淼不和，天焰国假意和谈，却暗中生事，我希望沈兄能和我一起保护平州百姓。季兄的意思是，一旦谈判失败，各大门派就会成为天焰国的刀，玄淼的江湖门派怎会为天焰卖命？看来情报还是不够完整。沈掌柜不好了，平州城今晚怕是要有大事，我可否来借住一晚？你的情报探子什么时候都渗透到我的城主府了？怎么，我可连你屁股上长了多大的痔疮都知道？时间差不多了，感谢沈兄替我疗伤，我先离开了。不用这么客气，十男九痔，如果痔疮破了，尽管找我。
沈掌柜，方才少城主在此我不方便说，3天前欧永昌在云昆城被各派弟子抓了。我知道了，当晚放了他，本就是希望他将众人的目光从这长生客栈引走，但没想到那么快就被抓到了。公子，良才哥在京城那边，怕是还要一段时间才能扎根，我怕计划赶不上变化，要不现在就去京城。丫头，接下来的路可不好走，你怕不怕？有公子在我就不怕。很快，平州城收到了大皇子谈判失利的消息，两国争斗一触即发。纪元为防止门派弟子入城闹事，宣布严禁外来武者入城。长生客栈因此多了很多逃难来的百姓和武者。敢来长生客栈抢劫的人都给我掂量下自己有没有这个本事，谁再来闹事，就跟此人同等下场。啥情况这是？公子，此人刚才在客栈打砸抢劫，被我制止了。沈掌柜，10天前玄妙天焰谈判途中，天焰皇子突然对玄妙皇子动手，冲突一触即发，现在到处都乱得很。果然还是发展到了这地步。掌柜还有一事，苍城昨夜被门派弟子攻陷，诸多难民流落四方。这情报不容乐观，看来少城主传出去的消息还是迟了，跑路计划要提前了，不知良才那边情况如何？唐小姐，平州城守卫说目前不允许武者入城，不给进城。姐，你还记得以前调戏过你的那个沈哲贤吗？我听说他当初就是被送到了平州城。你让我去找那个登徒子。苍城已破，我们已经没有别的法子了。罢了，我让护卫打听一下。沈哲贤，居然真是你！唐家大小姐，你们来平州城是有事找我吧？我们想进平州城避难。我只对仙缘感兴趣，你们若是能拿出成仙之法，我现在就能让你们进城。我们要是知道方法，早就得道成仙了，还用在这里求你？这是我母亲留给我的东西。姐，你这是？我不清楚这是不是功法，但绝对和仙缘有关。清雪，你带他俩进城，早去早回。请张镖头放心，我们进城后自会想办法打点上下送你们进来。这段时间，沈哲贤趁着客栈人多，开始做起了收购功法的生意。捏针抖手、提剑绘画、称帝半跪、辅功唱歌，这大道至简修炼系统到底简化了个啥？沈掌柜，我这也有本质法打算出售，你估个价呗。这本国粹手树中指甚是新奇，算你5两吧。这几日在系统的帮助下，把这玉佩中的文字都翻译了出来，但翻译后的文字却文不对题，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公子不好了，我体内的残魂醒来了。什么？还有这种好事？公子，这算什么好事啊？清雪，我要尽你的神识与那残魂一会。就是你封印了本座的魂魄。本座，你果然是魔教圣女，你为什么要住进清雪的身体？区区凡人竟能封印本座，你叫什么名字？看来你并不打算回答我的问题。让我猜猜，你在读我的心。你这神通于你一个凡人而言太耗神，不如我们玩个游戏，猜中了就回答你的问题。什么游戏？你的镇魂之术锁住了我残魂的3道魄，我如今只剩1魄，眼前3道魄，2假1真，你只要锁住那2道假的，就算你赢。别玩这种把戏了，你只是想在我在行镇魂之术时解析它的原理吧？公子真是无趣，就算你赢了吧。你为何要进清雪的身体？我被那玄邈宗亲传弟子张扬冰设计陷害，之后我逃往下界时，发现了这个叫清雪的丫鬟身怀上品灵根，就潜伏到了她体内。玄邈宗，5行州的5大国分别是吉星、弥森、玄邈、天焰、艮瑶，莫非？你猜的不错，这5大国背后是5大宗门，而凡尘的所谓魔教也不过是由一个不入流的魔教弟子建立。怎会如此？那这5行州于宗门而言又算什么？知道的太多也不是好事。若是真的好奇，公子不妨试试我教的天魔点。你又在打什么主意？天魔点主纳阴煞灵气，魔教弟子并非天生生性狂躁，皆是受功法反噬所致。我只是好奇，公子得到力量后，究竟是步步高升，还是坠入魔道？你可知我是什么灵根？公子身怀的是杂灵根。看来我的主角光环也没有那么离谱啊。公子不妨再与我做个交易，我重塑肉身前，我可为公子略尽绵薄之力，而我则暂居公子的识海之中。也好，总好过让你待在清雪姑娘的识海里。检测到可简化的功法天魔点修炼方式，简化为熬夜。获得天魔点后，沈哲贤当晚就开始尝试熬夜修仙。萧红叶，为什么修炼1晚出现了这么大的黑眼圈？你让我怎么出去见人？修炼天魔点会导致皮肤变白，不应该会有黑眼圈。公子不妨仔细想想，会不会是其他原因所致？难道是那系统搞的鬼？沈兄，我知道清雪姑娘越来越漂亮，可你也要懂得节制啊！笑就笑吧，情况和你们想的不一样，我是练功出了点岔子而已。什么功法能练成这样？正经吗？懒得跟你说这些。沈兄，跟我进城吧。根据官府的情报描述，过不了几天，天焰大军就会抵达平州城，长生客栈会被夷为平地。你如此确定自己能守住平州城？最多7天玄邈的援军就会抵达平州城，不试试怎么知道呢？多谢你的好意，我也相信你能守住平州城。不过我准备去皇城找良才，抱歉了。我知沈兄想去皇城，但怎么突然就要走了？
你我之间有一样东西不同，那就是理想和追求。我渴望长生，你渴望权势。我对修仙的执念，就像你对权力的执着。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无数先天宗师前仆后继的前往皇城，可又有多少人得到了仙缘？沈兄，你怎么突然和变了个人一样？你说的我都明白，明白为何还要不试试？又怎么知道呢？我明白了，沈兄打算什么时候走？放心吧，走的时候我会通知你一声。纪元来访的当晚，终于有人顺着欧永昌的蛛丝马迹找到了长生客栈。客栈已经打烊了。你就是掌柜。清雪，你先走。公子，听话。欧永昌的功法就是在你手中吧？沈兄，刚才清雪急急忙忙跑来找我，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没什么，遇到个窃贼而已。少城主，我们在附近发现了碎骨门的令牌，除此之外没有其他线索。江湖门派的人，门派弟子怎会找沈兄的麻烦？季兄回去处理城池杂物吧，战争将至，别被这些无关紧要的事干扰了。沈掌柜，我派人去打探过了，之前袭击你的人应该是姚家的客卿冯光。阿七，他是姚家派过来的吗？应当不是，恐怕是顺着欧永昌的行踪一路打过来的。这人简直是个疯子，接下来恐怕还会有更多人寻到我这里。这个节骨眼上，每多留一日，对平州城和季兄就多一分危险。沈掌柜，清雪在后院，我看他有些担心你。我一会就去找他。丫头，我打算离开平州城。公子是清雪唯一的亲人，公子去哪我就去哪。那如果我去当乞丐呢？那我就陪公子一起乞讨。我们在这平州城待了2年，你就不好奇我为什么不留下守城，突然急着去寻那仙缘？公子和萧红叶在我识海中说的，我都听到了。只要5大宗门还在，五行州的5大国就不会被倾覆。于五行州而言，5大宗门即是天道，只怕天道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。公子，不说了，明天起床后就收拾东西，我让纪元准备马车，明天或后天启程去玄渺城。很快就到了沈哲贤临行的那天。如果我算的没错，那谈判失利逃难的大皇子就快要来了。沈掌柜，好久不见。原来是坤公子，不知坤公子找我所为何事？什么坤公子？我姓姬，不对，我叫黄甫子瑜。抱歉，实在记不起来你的假名了。听说你要离开平州城避难，不如来我皇城吧。你是想让我护送你到皇城吧？确有此事，想要拜托沈掌柜，只要你能护送我到皇城，本皇子必有重谢。我只求仙缘。这我记得之前和您说过，仙缘可遇不可求。那殿下另寻高明吧。不如这样，你护送我到皇城后，我可以调动人手帮你寻找修仙功法，同时也与你钱财、权力、地皮。大皇子殿下，你是认为我好骗吗？如果你不愿拿出修仙功法，就没有谈下去的必要。我可以答应你的要求，不过我需要回皇城后向父皇请示才行。功法外加100块灵石，我可以护送你到玄渺城，前提是你先把功法给我，否则恕不远送。罢了，还请沈掌柜履行承诺。公子，我这边都收拾好了。我知道了，你先上马车吧，我一会就来。公子还是放心不下季少城主吗？不愧是清雪，什么都瞒不过你。公子若是不想走了，清雪马上帮你把那大皇子打发走。还记得前几日找上门的那个先天宗师吗？阿七告诉我他是姚家的客卿，我此刻若是留下，反倒会给季兄添麻烦。何况我已经决定了要寻仙缘，又岂会半途而废？公子，对了，清雪，你帮我去把长生客栈的牌匾取来，我想最后帮季兄一把。沈兄要走了，这块牌匾帮我存好，我想让它与平州城共存亡。天焰大军来了，沈兄要与我一起斩天焰吗？希望我能听到你凯旋的消息。我走了。这是平州城2年时光，甚是惬意。这股长生诀真气虽不能以一当千，但也能助你一臂之力，珍重。沈兄，我真是一点都猜不透你啊！沈哲贤本以为离开平州城就能摆脱自己肾虚成疾的谣言，不料刚上路没多久，那浓重的黑眼圈就因为修炼天魔点又冒了出来。暗打批发的天焰刺客，行至半路突然思春跑路的载具，沈哲贤暗自感叹自己真是受够了。这要命的黑眼圈怎么又出来了？难道是因为我把真气分给了纪元？检测到新功法玄渺诀炼气篇已与天魔点融合为阴肾阳衰诀。我问你，为什么我练了天魔点会长黑眼圈？天魔点中的阴气本会使修炼者性格狂躁，系统已将该副作用简化为黑眼圈。信不信我给你脸上也添2道？公子，前面有间客栈，咱们要落地休整一番吗？我知道了，就休息下吧。哎，你看那边那人，年纪轻轻的怎么就废了？你我可别步了他的后尘。他们估摸着是平州城逃难来的吧？那边现在可乱了。据我所知，平州城这2天可是成功挡住了天焰的攻势，再过几日，玄渺王朝大军就会抵达平州城。平州城的将士竟这般厉害。对了，当时保护殿下的那2个先天宗师呢？他们舍命相护，才让我逃到了平州城。看来你也不容易。从方才起，我就觉得这菜有股怪味道，不对劲。对了，这酒我怕是喝不惯，不如沈兄尝尝我带出来的佳酿。赶巧这菜我也吃不惯，姬公子不如尝尝我从客栈带出来的佳肴。公子这是怎么了？
两位侠士怎么也赶巧不说人坏话了？是这毒酒不好喝吗？你说说，这不赶巧想上厕所了吗？上厕所也要一起，二位可真是情同手足。大人饶命，我们也是受人胁迫才在此监视诸位。公子要去里面把那个上菜小二揪出来吗？那小二估计早跑了，把这两人送去附近的官府吧。不知殿下怎么看玄邈现今的局势？沈公子不用担心，我看上面那些仙长还没撕破脸，仙姑们也没打算扯头花。修仙者与王朝之间是什么关系？利益关系，仙人庇护王朝兴盛不衰，王朝为他们寻找遗迹，就这么简单。你不想说那就算了。沈公子去皇城后可有安排？当然是在玄邈城内再开一家客栈。说起来，你觉不觉得我们的马车从刚才到现在都在原地打转？你说的原来是这个原地打转。公子，边上有个寺庙，不如我们先进去躲躲雪。殿下累了吧？要不殿下敲门看看？明知有问题还让我去敲门，你是不是在记恨我不给你功法的事儿？这古庙一看就有问题，里面估计没活人。几位大侠也来这寺庙避风过夜吗？小女子是来自银月门的施满霜。你们怎么都不进去？这门不是一脚就能踹开？看我的！不好！萧红叶，你能否看出这是什么情况？沈公子，你大概是遭了妖灾。可我什么都没看到。想要出去必须斩妖，我重伤未愈，无法用念力探查到妖的位置。沈公子或许可以借助那位小友的力量。他一个小孩子能干什么？如无差错，他应是一位炼气修士，身上散发的气息像是玄邈宗的。哼，何方妖孽竟敢在此作怪！这位小少爷，别添乱了，一边去。少爷威武，这一剑可真是横扫八荒。御剑之法，您莫非是仙人？遇见您真是三生有幸啊！这嘴脸也换得太快了吧！我靠轮椅炼体也到了淬体2层，一拳跟他这剑的威力也差不多。虽说他有念力，但这孩子真是仙人。师姐姐怎么会和仙人在一起？这孩子是我在逃亡路上遇到的。逃亡？姐姐遇到什么事了？天燕想说服我们银月门倒戈，被我们回绝了。结果第二天银月门就遭到了不明人士围剿。天燕让江湖门派帮忙，给出的条件是什么？一部功法，准确来说是他炼出的丹药。传闻仙人在凡尘留下了一本大春长生诀的炼体功法，几经周转分为了上下2部，一部断体篇，一部炼丹篇。公子难道也是江湖中人？怎知道的比我还多？那个，我是福音阁弟子，我听师傅说的。福音阁不是只收女弟子吗？总之，此功需炼丹服食，而后断体。天燕手握上部炼丹篇，让江湖人尝了这丹药的甜头，这才搅动了这江湖风云。玄邈的皇城难道不知晓此事？此事的真相只有几大倒戈的掌门和部分亲传弟子知晓。之前官府拷问了不少门派闹事弟子，但所获情报均为掌门伪造的说辞。这密信也是直到天燕发难前夕才截获的。别跟我说是你师父去官府给人弹琴打听到的。那个，也就是说门派弟子是在不知情的状况下被架起来烤了。自然有弟子察觉到不对劲，离开了门派。至于没离开的弟子，不论他们是否知晓，如今朝廷都只能秉公行事。大皇子掌握的情报与我知道的大体相同，只是没想到我手中的大春断体诀只是残本，难怪修炼如此缓慢。众人就这么休息到了第二天。你们也是前往皇城吗？不如一块同行。少爷，你莫忘了你是来干嘛的？去，你和李仙人坐一辆马车，师姐姐要和咱们坐一起，没你位置了。这位叔叔，咱这马车小，没位置了，只能委屈你拉车了。什么？让我拉车？他这是又下界了。你不下去看看吗？你这声音我真是听不惯。如今正是玄水擒火之天象，你猜这阵法这次能否撑得住？扭转兴衰乃是天道，你心中既有答案。我听说最近下界不少江湖人在吃别人排出来的结石，才多久凡尘就颠成了这个样子。还不是因为你们当初把那三清诀的红元篇和混元篇留在了修仙界，结果被人带去了凡尘，才让红元篇被凡尘人当成了炼丹之法，这沾了灵气的结石也被奉为神丹。你这次下界干什么去了？没什么，游历玄邈时恰巧碰到了一位有意思的年轻人而已，算算他也到皇城了。恭迎大皇子回归，末将未能准时迎接，还请恕罪。免礼，快跟我一起拉车进宫，车厢内乃是一位仙人，不可怠慢。看到了吧，这就是玄邈皇子，回了皇城就翻脸不认人，咱们可高攀不起。那个皇子攀不攀得起我不知道，但是来找你的人好像看起来不太妙。这段时间边赶路边修炼，总算进入炼气期了，也不知清雪他们在外面吵个什么。公子，你的好徒儿背着你在外面吃别人软饭。沈掌柜啊，不是我骗你，我前几日来到京城，可听说你家良才吃人家软饭，还逃婚啊？什么？来到玄邈城的次日，沈哲贤打听到了徒弟良才的所在地。欢迎光临长生酒楼，请问公子是否预约了雅间？第一次来，介绍下吧。
我们长生酒楼提供雅间预订，还有茶室和客房，公子是要用膳吗？不是，我是来找叶良才的，他是这里的掌柜。我们这不叫掌柜，叫主理人。您是叶公子的朋友吗？主理人，良才那小子从哪里学来的这词？麻烦通知掌柜一声，就说沈哲贤来找他。公子，我们这里没有掌柜，只有主理人。请您告知您家主理人沈哲贤来找他。好的，公子。师傅，您终于来了，你这变化也太大了吧！来皇城的路上遇到了些机缘，咱们到雅间里边吃边聊。你是说你来皇城的路上救了长公主，所以被他强行选为了驸马？情况就是这样。你和长公主现在到底是什么关系？那平州城来的陈妈可是说你吃软饭还逃婚啊！这都是谣言。长生酒楼确实是长公主资助的，可我还没答应做驸马呢。对了，师傅，冬梅，长公主她对炼体很感兴趣，不知可否？才多久不见就吃里扒外了吗？如果您不同意，我绝对不会外传炼体术。您可以先看看她为人如何，再做决定。长公主道：本宫皇甫冬梅，见过在座诸位。师傅，您没事吧？这1年多没见，您的气色比以前差了很多。我没事，这位就是长公主。您就是良才的师傅吧？本宫经常听良才提你，说您是一位深不可测的高人。都是瞎说的，长公主别太当真。我听闻沈公子对神仙术法颇感兴趣，可是真的？在下从小就对炼丹、炼器、符篆等东西感兴趣，若是皇宫内有此类书籍，不知可否借阅一番？那些书籍于凡人而言也是无用，不如抄录几份给公子，作为交换。本宫有一事想请求沈公子。有什么请求你直说吧。我想拜您为师，学习炼体术。这长公主为何对炼体术如此执着？用神通探查下她的想法吧。奇怪，怎么没有效果？沈公子，你那梦道神通的读心之术虽然玄妙，但也并非无所不能。以公子现今的修为，只能对凡人产生效果。你的意思是长公主是修仙者？并非，而是她怀有特殊体质，对体修有天生的适应力，也更能抵挡攻心之法。你为什么想学炼体之法？你应该见过我的大皇兄了，不知你是否知道他如何看待仙人？我只知道他对仙人极尽谄媚，这跟你想学炼体术有什么关系？他以前不是这样的，自从被立为王储，就突然对仙人产生了莫名的好感。不仅是大皇兄，其他王族也是一样。你怀疑玄邈皇族被人迷惑了心智？我幼时曾在梦中得见一位仙人，他在梦中给我吃了一罐叫蛋白粉的东西，之后我的身体就开始变得越发健壮，或许这就是我没有被影响的原因。我派人调查过，知道公子有传闻中的炼体之法，我想从这炼体之法中得到答案。你要改变王族对仙人的态度，我可以理解为你想切断玄邈国与仙人的联系吗？话已至此，我也没什么好隐瞒的了。我要让玄邈国摆脱那些仙人的掌控，但以我长公主的身份，不可能做得到，除非……长公主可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你应该知道沈某对这些事情不感兴趣。沈公子，我绝不会让那些仙人知道你的事情，只要你能助我玄邈一臂之力，我会尽力帮助公子成就仙道。大皇子对我有所防范，若是能有长公主的帮助，我在玄邈城行事也能有所保障。只是眼下实在无法确定长公主能否信任。办法还是有的，只是沈公子又能否信得过我呢？什么办法？沈公子教我3道被锁住魂魄中的其中1道，赋予长公主的识海里，这样我就能帮你监视长公主。就这么办吧。这段时间我也多少了解了你的秉性，只是我不知你为何要如此助。明明我可以随时毁掉你的魂魄，你却一点都不担心。公子是否听说过西河宗？没有，我从未听说过西河宗的名号。既如此，公子就当我随口一提吧。等公子的实力更上一层楼，我自会将事情原委告知公子。我可以收你为徒，不过这门炼体术你不得外传。其次就是我希望你送来的书籍越多越好。你愿意收我为徒？我今日特意备了拜师礼，这是玄邈从江湖人士那收缴的神丹，定能助师傅一臂之力。这丹香气扑鼻，一看就知道是好东西。良才，你也来几颗吧。师傅那个我就不用了，我不饿。你还怕为师害你不成？对了，这丹是用什么炼出来的？公子，你吃的应该是70岁先天宗师排出来的结石。什么？良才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我也不知道，这结石会爆炸啊！你明知是结石，怎么不告诉我？我怕师傅知道这丹是结石就不吃了。别人食用这丹只会增进功力，从没有发生爆炸的先例。罢了，反正也没什么大碍。长公主的心意我领了，只希望长公主能信守诺言。师傅请放心，我会派人将皇宫中的仙法名录送来。眼下还有要事，我就先回宫了。良才，眼下只有你我2人，先和我讲讲玄邈的情报网布置的如何了吧？师傅，没问题。你这番下界可真够久的。不久，那饕餮大阵情况如何了？应该还能撑一阵子，只希望我们此次下界不是徒劳无功。与此同时，玄邈皇宫内，万分抱歉，让仙人久等了。你叫我李乐游就好了，不用叫我仙人的。
好的，仙人，没问题，仙人。算了，我是来找路人甲的，我的剑匣被弄坏了，需要他帮忙修理。原来您也是玄妙宗弟子，我这就派人去请陆前辈。陆前辈，这位李仙人也是玄妙宗弟子，他有事要与您协商。在下路人甲，玄妙宗外门弟子。我是万剑峰亲传弟子李乐游。师兄原来是包长老的高徒。我听师姐说你是一名炼器师，想让你帮我看看这剑匣能否修好。师兄放心，你吩咐的事，师弟必定为你办到。真是荣幸，两位仙人唠家常的样子真是太带派了。二位前辈要一起用膳叙旧吗？我已让人准备好了最丰富的宴席。这玄妙大皇子也太谄媚了吧！宗门养的灵犬都没他这么听话。不用，我还要去找沈道友。陆师弟，我的剑匣就交给你了。沈道友，这又是哪位高人，竟让李师兄如此看重？那人名叫沈哲贤，是护送我回皇城的先天宗师，实力强悍至极，但手段有些古怪。一个先天宗师能有啥手段？还亲传弟子，果然就是个没见识的毛头小子。这剑匣还真不是凡物。万剑峰的包长老虽然近年来闭门不出，但这本事倒是和传言一样厉害。子瑜兄，我想让你帮忙找一些天才地宝来修这剑匣。仙人放心，我定能为你寻来需要的物件。对了，你可知道长公主又与那朝中要臣私会了？你那二弟更是蠢蠢欲动，你若是狠不下心，这皇储的位子可坐不稳啊！我明白陆前辈的意思，我会小心防范的。老皇帝怎么选了你这么个心软的人做皇储？算了，你们谁当皇帝我都不关心，你自己保重吧。我可是给过你机会了。这是你订的话本周刊，收好了。情报按惯例在藏头诗里。感谢。这女子又来买二皇子的情报。是啊，这几日都第3次了，也不知道她跟二皇子有什么吵。沈道友，我又来了。都说了，我不想做你的师弟。可是沈道友只靠皇宫的边角料秘籍是成不了仙道的。你虽然是杂灵根，但体质奇特，师父一定会收你的。你这次下来不是来历练的吗？一会你那仆人又要来找你。好吧，那拜师的事情先放一放。其实这次来是想跟你说，你身上有股我很熟悉的气息。唐家的玉佩怎么自己飞出来了？这里面冒出来的看着像是炼器的法门，明明之前还是些文不对题的文字。这个气息和师父身上的气息好相似，你是从哪里得到这块玉的？偶然得到的，我也不知道它的来头。有空我帮你问一下我师父吧。未来的师弟，我先去历练了。师父说的西河宗到底在哪里呢？西河宗，李乐游，你等等，这走的也太快了吧！师傅如果要打听这个宗门的位置，徒弟可以帮你打探看看。没事，我只是有点在意。对了，良才，之前的结石丹宫里剩的还多吗？有时还有，毕竟那个丹一般人也咬不动，都还堆在宫中的仓库里呢。你能问长公主再要一些吗？师傅若是想要，我这就去跟冬梅讨要。之后的几日，沈哲贤研究起了炼器之法。这玉佩中的炼器之法竟还有助于修行，不仅将这轮椅练成了天通椅，修为也到了炼器3层。虽然不知道为什么我碰过的结石丹会爆炸，不过研发出这大炮也算因祸得福。要是能试试这结石大炮的威力就好了。你就是沈哲贤，真是困了就来送枕头。阁下是也想尝尝这结石丹吗？中人之事，阁下莫要怪我。他居然是炼器期修士，情报有误，先撤为妙。仙长大人，请问长公主前几日找的那个肾虚怪人除掉了吗？子怀兄，他的实力与想象中有所出入，我恐怕还需要做好充足的准备才有把握。那就麻烦仙人了，我会尽快摆平我的兄弟姐妹，让仙人能回去交差，我就先不打扰仙人了。一任弟子辅佐一任皇帝，只要新皇登基，我就可以回到玄妙宗复命了。已经待了整整20年，不能再让他们这么僵持下去了。反正那小子回来还要些时间，这剑匣就让我这好师弟先帮你试试威力。很快就到了第2天，师姑娘这么急匆匆的是要去哪里？这几日多谢沈公子的收留，银月门虽然已经没了，但我身负师父所托，背负重振银月门的重担，不日便要启程了。所以你也要去历练？放心，待我有所成就，一定会回这长生酒楼再与诸位一聚。既如此，我也不留你了。只是江湖凶险，希望你能收下这本长生诀。这本长生诀是我根据收集到的天下武学所改编的一本功法，其以真气代替仙人的灵力流转，即便是凡人也能修炼。只是我也不知道靠它能达到何种高度。既如此，就让小女子替沈公子验证一番吧。等我归来，定会给公子烧上一壶好酒。师姑娘保重。送走师满霜后，当晚皇宫中就出了大事。不好了，二皇子遇刺了！二皇子遇刺了！大皇子碍于手足之情，对二皇子处处忍让，难道是长公主干的？不好了，大皇子也遇刺了！什么？我当玄妙宗派了什么高人镇守皇宫，原来不过是个炼器弟子。你是谁？皇宫中应有隔绝修仙者的阵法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千机剑匣，原名叫长老的剑匣，怎么会在你手里？你既拿着叛徒包敏的东西，那今天便别想离开了。主子，你快走，这里我来挡住。你带着你家主子一起走，这里没你的事。这气息，你是包敏的弟子？玄妙宗万剑峰弟子陈瑶，赐教。
宫中正被搅得人心惶惶，沈哲贤眼下却正在和清雪试验大道至简系统的新门路。这系统是来搞我的吧？胡吹我的法罗就能让身边人也简化修炼方式，是嫌我肾虚的名头传的还不够远吗？公子真的要喊吗？喊吧，我已经无所谓了。肾虚老仙，法力无边，千秋万载一统。师傅不好了，皇宫出事了。公子，我去帮你把酒楼的门关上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有一无名修仙者突然潜入宫中行刺王族，大皇子和二皇子都已遇刺了。皇宫中不是应该有玄邈宗弟子坐镇吗？冬梅曾和我说过，皇宫中设有玄邈宗的阵法，可以阻挡玄邈宗外的修仙者，因此宗门一直只派遣外门弟子用来传递讯息。公子，这人原本还打算行刺长公主，我借附于长公主体内的残魄，看到了那位修仙者，他应是金丹境的修为。敢在玄邈宗的地盘闹事，这金丹修士什么来头？他给我的感觉不像是活人，可能是残影。眼下情报不足，我也不能给公子确切的答案。良才，你手下的线人有截获什么情报吗？没有，这修仙者像是无中生有般出现在了皇城，我这也没有任何有关他的消息。公子，有一位玄邈宗弟子说要见你。玄邈宗万剑峰弟子陈瑶见过诸位。是你那个买二皇子情报的人？你说情报？二皇子近来与我派弟子走得近，我只是奉师傅之命，借他查探皇族最近在帮玄邈宗寻找哪方遗迹。你们万剑峰想知道这种事情，不是问问其他同门就好了。家师的立场在玄邈宗有些微妙，因此不便询问这些事情。你既救下了长公主，可知道对方是什么身份？我与他交手没多久，他便消失了。观他体内气息像是某个阵法的一部分，近期遗迹传承陆续现世，或许他也来自于某一遗迹。不可能，玄邈国皇族为宗门寻找遗迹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从来没有遗迹中的残影外出伤人的情报。这也只是我的推测，不过我此次来访是有别的事情要问。你今日救了长公主，她是我的徒弟，我自然要帮你。我的小师弟前些日子偷跑下界了，我想你们这可能会有他的情报。你的小师弟是不是叫李乐游？他原来是偷偷跑出来的吗？师父本让我和他一同下界寻找西河宗的传承，也当作是一场历练，岂料他着急先一步带着仆人跑了。那日他曾来过长生酒楼，看他的样子也是去找西河宗的。感谢沈掌柜告知，我这便去寻那小子。这万剑峰弟子都是这么来去匆匆吗？我还想问他那唐家玉佩的事呢，也不知道长公主的情况如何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长公主就把叶良才叫去了宫里，直至中午才从宫中返回。师傅，我回来了。长公主还好吗？冬梅她还好，不过如今她要收拾宫里的烂摊子，她最近应该是不能来见你了。谁能想到一夜之间能发生这么多事？对了，冬梅托我带来了有关遗迹现世的情报，她让我告诉师傅，若是想寻仙缘，一定要抓住这次机会。你家长公主倒是跟你一样精得很，我若寻那遗迹传承，那玄邈城自是能受我庇护，好一个一石二鸟之策。师傅，你怎么把冬梅说的和个坏人一样？人家这叫小巧玲珑，娇蛮可爱。小巧玲珑，那我还阳刚威武呢。对了，冬梅还告诉我，下一任玄邈弟子还有一段时日才会到皇宫，眼下宫中又突遭变故，最近可能会有些乱，让师傅你小心些。我知道了，你跟他说不用担心我。之后的2个月，沈哲贤大部分时间都在闭关练功，还从梦道神通中悟出了隐藏修为的法门。而随着遗迹现世的消息传播开来，长生酒楼也罕见的出现了修仙者的身影。这玉佩中的法门还真是古怪，修为上没什么长进不说，反倒是让我的炼体之术冲到了6层的境界。这其中的门道，怕是只有李乐游他师傅知道了，也不知那小子什么时候回来。师傅，好消息，天焰和玄邈停战了，宫里也传出了冬梅扶持的3皇子被立为新皇储的风声。天焰和玄邈不是没谈拢吗？听说是玄邈派下来的仙人强行中断了2国战事，他现在已经去玄邈皇宫了。我知道了，你去忙吧。没想到一家酒楼的掌柜竟知道修仙者和玄邈宗，真是有趣至极。这么远就能听到我们在说什么？道友前来所为何事？在下萧景，我见道友气宇轩，别具一格，想结交1、2。我见阁下闲得发慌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等等，道友，我此次是为寻访遗迹而来，我见道友身上似也有打开遗迹的玉佩秘钥，因此好奇上前询问。秘钥？你说的是这玉佩？道友想必和我一样是3修，难不成不知道这是打开遗迹的钥匙？你又是如何知晓它是打开遗迹的钥匙？实不相瞒，我在墨雨仙城的好友传音告知，那边昨日有遗迹现世，他们根据遗迹大门仿制了对应的秘钥，按描述与沈道友手上的一模一样。这玉佩是在平州城时唐姑娘给我的，按她的说法，这是她娘的遗物，天下不应该会有如此巧合之事，看来有必要前往这遗迹一看。道友可知道墨雨仙城的位置？你若是想去，我可以顺路带你一程，不过遗迹需要等到5大宗门的弟子都到齐后才会开启。我来这玄邈也是想找个地方暂住一段时间。既如此，我让人给你收拾一间屋子，你就先在长生酒楼住下吧。俗话说，凡人打架神仙遭殃。这边沈哲贤刚招待完散修萧景，那头酒楼雅间内交谈的准夫妻2人就优雅的吵了起来。这是地龙翻身了。这个大概是我徒弟和他老相好有点小摩擦，不碍事的。你确定这叫小摩擦？我就直说了，这玄邈宗弟子我今天是敢定了。
你也看到了，这次来的弟子是筑基境的，你手下就算有再多先天宗师，也终究只是武夫。你先消消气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刚刚你们俩进去的时候不还好好的吗？本来是聊得好好的，但是冬梅的下人跑来跟他说，三皇子被那新来的玄邈宗弟子单独带到内殿去了，一看就是在给冬梅上眼药。在这吵也没用，师傅，我先回宫了，我得去看看三弟的情况。师傅，冬梅说的都是气话，你也别放在心上。他会担忧也是自然。新来的玄邈弟子，还有此前那个闯进宫中的无名仙人，最近玄邈城的氛围就和当时的平州城一样，显然要有事情发生了。沈哲贤和叶良才聊了一会，就到了清雪那头。这段时间玄邈城的事情让沈哲贤有些担忧，他决定让清雪提前修习仙术。清雪，这功法是我融合玄邈宗和天魔教的典籍所创，相信以你上品灵根的资质，很快就能步入炼气期了。公子，这功法如此玄妙，它叫什么名字？名字，这个它叫……不会是叫阴肾阳衰绝吧？名字不重要，你用的时候难道还会喊出来不成？检测到宿主想要新的练功简化方式，阴肾阳衰绝修炼简化方式，由熬夜更改为喊功法的名字。你的理解能力是不是有问题？我什么时候说要这种练功简化方式了？公子，你突然让我学习这仙法，是因为最近在玄邈城发生的事吗？再过几日我就要去寻那遗迹传承了，要是这期间长生酒楼出什么事，我担心你和良才会有危险。公子放心，当初良才一个人不也把这长生酒楼给经营的风生水起，现在有清雪在，就更不用担心了。好，交给丫头，我当然放心。当天傍晚，玄邈皇宫内，这就是皇宫出事那晚路人甲待过的地方。仙长大人，我们已经调查过了，这里应该没什么可疑的地方。看不出来我是仙姑吗？仙姑息怒，玄邈宗在皇宫设下的阵法，就算是元婴大能也无法轻易破解，此人竟能悄无声息地入这皇宫，真是毫无头绪。仙姑别累坏了，吃颗结石啊，不，吃颗丹药养养神吧。这丹品相一般，不过凡尘竟能有此物，真是稀奇。这丹是从倒戈天焰国的江湖人手中收缴的，宫里还有不少。反正闲来无事，我可否去看看这放丹药的地方？没问题，我这就带您过去。奇怪，这丹怎么突然少了那么多？以这丹的药性，凡人之躯最多只能服用3到5颗。我倒是好奇，这丹能去哪里？仙姑，这是什么神法？我玄邈以阵法奇术见长，今日就让你见识下这以物寻物的灵符。给我拿颗丹药来。玄邈弟子寻丹的同时，沈哲贤正在和萧景闲聊。我观沈兄的气息十分独特，恕我学艺不精，看不出沈兄是何修为。我怎么觉得你话里有话？有吗？在下不过炼气3层，萧兄身为筑基修士，说这话真是折煞我了。沈兄莫要欺瞒我，你身上的灵气明明比我还略胜一筹。可能因为我学过些炼体的法门吧，这灵气也只是看着唬人。不知萧兄可听说过大春炼体诀？我自然知晓，但这大春炼体诀在修士之中鲜有人修炼，沈兄竟修了这功法。这功法难道有什么问题？这功法不仅修习效率低下，而且即便修至5重境，也不过与炼气修士平起平坐，更不用说修仙界还没有人能突破到5重以上的境界。萧兄可否详细讲讲这大春炼体诀的境界？修士们推测，这功法炼至5重境后，再上一层便可与筑基匹敌，之后就是金丹、元婴、大成。难道炼至10重就可以一窥仙道？方才我也说了，这功法5重境之后的都只是推测，更不用说第10重境了。看来还是先别把我突破至第6重境的事说出去比较好。不好了，师傅，有个玄邈人妖打上门来了。这股气息果然是玄邈，果然是玄邈人妖。前段时日，我玄邈宗师弟在皇宫被一位修士所擒，而恰巧这段时间宫中的仙丹都到了这长生酒楼。眼下你是酒楼里唯一的修仙者，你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唯一修仙者，沈兄竟能隐藏自己的气息。你若是不说，我今天只能拆了这长生酒楼了。仅凭这点证据，就把萧兄当成那闯入宫中的修仙者，玄邈宗弟子竟这般肆意妄为。哎呦，两位仙长莫要动手，我这小店可承受不住2位的打斗，还请放过我这长生酒楼。口气倒是不小，我倒要看看你能不能破了我的阵法。我得伺机助萧兄一臂之力。糟了，下手重了，抱歉，这下要连累你这长生酒楼了。萧兄肯出手助我已是不易，就别说这话了。良才，你先把刚刚发生的事告知长公主。我这就去。之后的几日，长公主暂时瞒下了玄邈弟子遭难的事，但也只能为沈哲贤争取2到3个月的时间。眼下沈哲贤意外除掉了玄邈宗刚派到皇宫的新弟子，他知道玄邈宗日后必定会向他发难，一计开启在即，沈哲贤只能把破局的希望寄托在一技传承上。良才，师傅是已经去墨雨仙城了。早上刚出发，眼下时间紧迫，师傅说一技传承或许是破局的关键。但这段时间玄邈宗已经折了2位弟子，只怕玄邈宗知道真相后会做出不得了的事。何必把那赌注都压在那虚无缥缈的遗迹上呢？你是玄邈宗人，玄邈宗难道已经知道了？玄邈宗不知道，独我这万剑锋长老知道，你们又要如何？他是陈瑶的师傅，陈瑶当晚曾说，他师傅在玄邈宗的立场有些微妙，今日前来应是有什么理由。
你是李乐游和陈瑶的师傅，俗话说徒弟随师傅，你应该不会和其他玄妙宗弟子一样蛮不讲理吧？好一个蛮不讲理！那我今天还真要和你们讲讲道理。包长老特地前来是有什么事？我今日前来，自是要助你们一把。